那下面我们来看一下建筑机电中的通风空调典型的题目，看建筑机电中的第3个通风与空调工程施工技术。第一道题目，下列空调系统属于集中式空调系统的有哪些？那这道题是考核空调系统的分类，空调系统按空气处理设备的设置来分为集中式、半集中式和全分散式。那这道题是考核集中式空调系统，集中式空调系统就包含了组合式、还有变风量空调系统以及恒温恒湿空调系统，这3种都是属于集中式空调系统，所以答案应该是选 A、B、C 了。那我们来看一下按空气处理设置的设置来分，按空气处理设备的设置来分类，是分为3大类，集中式、半集中式和全分散式，它都包含了哪些空调系统了？集中式空调系统就是我们这道题考核的，分成3个组合式变风量空调系统和恒温恒湿空调系统，而半集中式空调系统又包括了风机盘管和新风系统、多联机与新风系统和诱导器系统，这3种都是属于半集中式空调系统。而全分散式系统又包括单元式空调机和多联机系统，属于全分散式系统。这是这个空调系统的分类。好，下边这一题还是考核分类的，新风加风机盘管系统属于什么系统？那这个是把空调系统的这个具体的表现形式作为题干，然后按不同的分类划到不同的类别当中。新风加风机盘管系统如果按照空气处理设备的设置，就是属于这个空气和水系统了。如果按照空气的来源呢，应该是分成空气水系统。如果按照这个空气处理设备的设置，又属于半集中式系统。所以这个风机盘管加新风系统啊，属于空气水系统和半集中式系统。这个考点曾经在我们1级机电中是以问答题考核过。在17年的1级机电问答题当中，就是问新风加风机盘管系统按空调系统的不同分类属于哪一个系统？我在这一次习题班中把这个考点变成了一个多项选择题来考核的。好，下边这一题，通风空调工程的子分部包括什么？这是考核通风空调系统的组成的子分部。空调工程的子分部是哪一个不是子分部？那这个也是考核我们教材中的表格。通风空调所包含的子分部比较多，包含了送排风系统、防排烟系统，还有冷却水系统、冷冻水系统等等，但是没有火灾自动报警系统。火灾自动报警系统不属于通风空调中的子分部，所以这个题的答案就是选 C 了，考核教材中的表格。好，下边这一题，中压风管系统的压力范围是什么？这个是考核风管系统的分类，按压力来分为低压、中压和高压了。当然是分为管内正压和管内负压，那这个选项当中都是管内正压。管内正压的中压风管应该是500到1500，500到1500是小野号起等号，所以答案应该是选 B 了，这个我们可以直接选，答案是选 B。 好，下面这一题，在风管的漏风量测试的施工程序中，现场测试的井钳工序是什么？那这个又是考核施工程序、施工顺序。施工顺序我们教材中在通风空调这一节当中带箭头的地方也是比较多的，但是这么多的地方呢，我们通过习题班的这几个题目去掌握其中的几个点就够了，没必要全部去看。那风管的漏风量测试施工程序中，在现场测试之前应该进行测试仪器仪表的检查和矫正，所以答案应该是选 C。 那我们在这里把教材当中关于风管系统的风管的漏风量的测试程序来简单的读一下。漏风量的测试金属风管的漏风量的测试程序，这个知识点在教材的191页靠上面的位置，靠上面的第4点，风管漏风量测试施工程序，首先是风管漏风量的抽样方案的确定，然后是风管的检查，完了是测试仪器仪表的检查矫正，现场测试、现场数据的记录和质量检查。所以通过这个可以看出来了，在这个现场测试的井钳工序应该是测试仪器仪表的检查，选 C 了。好，下边一道题，正确的水泵安装的施工程序，这个又是考核水泵的安装。水泵安装的施工程序，我们看一下这道题的是给出来了4个工序，实际上是让我们再把这个4个工序进行一下排序。我们看一下水泵安装程序，首先是基础验收，基础验收完了以后
应该是减震装置安装，完了是水泵就位，然后进行找震找频。所以这个选项中符合这个工序的关系的应该是选 A， 基础验收在前，然后是先进行减震装置的安装，完了进行水泵就位，水泵就位以后，主体安装到位以后，再进行安装精度的检查与调整，也就是找震找频。好，下面一道题，风机安装中，基础验收之后要做什么？这个又是考核风机的安装程序。注意这个题跟我们刚才的那道题要注意区分，刚才那道题是水泵的安装程序，这一道题又是风机的安装程序。风机在基础验收之后，应该是进行底座的安装，底座安装在前，然后再进行减震装置安装，跟我们刚才水泵不一样。水泵安装程序当中是基础验收以后进行减震装置的安装，而风机当中有个底座，在基础验收之后要进行底座安装在前，然后再进行减震装置安装，所以这个答案应该是选 B 了。这是风机跟水泵的不同，风机当中有底座，水泵当中没有强调底座，两个施工程序注意去对比一下。好，下面一道题，通风与空调系统的调试不包括什么？这是考核通风空调系统调试的调试内容。通风空调系统调试包括风系统、水系统、单机适应转、联合适应转，这个都是属于系统调试的内容，就没有电气调试了，所以答案应该是选 C， 不包括的是不包括电气调试。好，下面一道题，风管制作的一般规定包括什么？这个又是考核风管制作的一般要求，一道多项选择题了。A， 非金属风管规格以外径或外边长为准。那外径外边长应该是金属风管的规格以外径外边长，而非金属风管应该是以内径内边长为准了，所以 A 这个选项不准确了，应该是金属风管的规格是以外径外边长为准。B， 镀锌钢板采用窑口连接或铆接，不得采用焊接，这个是正确的。对于镀锌钢板的板材的连接方式是不得采用焊接连接。C， 风管的密封可以采用密封胶嵌缝的方法，这个是正确的。D， 风管密封面宜设在风管的正压侧，这个也是正确的，强调正压侧。E， 风管的本体材料必须是不燃材料，那必须是不燃材料应该是防排烟风管的本体材料必须是不燃材料，而不是强调一般的风管的本体材料不一定是不燃材料了，所以这道题的正确答案只能够是选 B、C、D 三个选项是正确的。我们要知道，特别是 E 这种选项啊，不是说风管的本体材料必须是不燃材料，只有防排烟系统的风管的本体材料强调才是不燃材料了。好，下边这一题，下列风管需要采取加固措施的是什么？这是考核风管的加固，什么样的风管要采取加固措施？A， 直径1000毫米的圆形风管。那圆形风管是除了强调直径，还要强调管段的长度。仅仅是直径1000毫米，而长度不是太长的情况下，也可以不采取加固。所以 A 和 B 两个选项都不能选，也就是圆形风管既强调直径，也强调长度，有直径要大于800，还有长度大于1250毫米的圆形风管采取加固措施。所以 A、B 都不能选。C， 总表面积5平方米的圆形风管。圆形风管除了直径长度，也可以通过表面积来判断。如果表面积超过4平方毫米的，要采取加固措施。所以表面积是5平方毫米需要加固的。D， 低压巨型风管的单边平面积 1.5平方毫米。那对于低压巨型风管，如果平面积超过 1.2平方毫米，也要采取加固。所以这个 1.5 是需要加固的。最后，高压巨型风管的单边平面积大于 1.2平方毫米。那对于高压巨型风管，如果是单边平面积大于1平方毫米，就要采取加固。所以最后这个也得要采取加固措施。那这道题的正确答案应该是 C、D、E 了。我们在这里来复习一下教材中的这个知识点了。什么样的风管要采取加固措施？这个既要记教材中的数字了。要去记教材中的数字，还要记这个风管的类别，所以这个考点实际上也是有一定的难度。我们来看一下教材，这个在教材的192页，192页中间位置有金属风管的加固，对满足下列条件的金属风管要采取加固措施。什么样的金属风管要加固呢？教材中列举了2段话。
第一种是直咬缝的圆形风管，直径大于等于800毫米，并且管弹长度大于1250毫米，或总表面积大于4平方米。还有用于高压系统的螺旋风管的直径大于2000毫米。那所以这个第一点呢，主要是针对于圆形风管。圆形风管既强调直径要大于等于800，还强调长度大于等于1200，两个条件都得满足，直径和长度，或者是面积大于4。那这3个数字就得要记住了，800、1250还有4平方米。当然这个螺旋缝风管呢，螺旋风管相对来讲呢，考的可能性要小一些，我们主要是要记圆形风管了，这是第一种了。第二种是巨型风管，巨型风管的边长大于630毫米，并且巨型保温风管的边长大于800毫米，管弹长度大于1250毫米。那这个是630、800、1200，长度1250，跟上面的圆形风管是一样的。而800和1250跟圆形风管是一样的。但是这个对于这个保温风管是800和1250和圆形风管是一样，但一般的巨型风管是边长大于630，所以我们强调这里的数字要记准确。另外还有低压风管的单边平面面积大于 1.2 平方米，中高压风管的单边平面面积又大于1平方米，所以对于面积来讲，圆形风管是4，然后对于低压的巨型风管又是 1.2， 中高压的巨型风管又是1，这3个面积的数字也得记准确。这是风管需要采取加固措施的情形，这个同样也是有一定的难度，数字要记准确了。好，下面这一题，镀锌钢板风管制作的要求包括什么？这个又是考核镀锌钢板的风管的制作。A. 镀锌层厚度不应采取低于100克每平方米的板材。那对于一般的通风空调当中，镀锌钢板的镀锌层厚度应该是不应采取低于80克每平方米。100克每平方米那个是针对于洁净空调系统当中的风管的要求，一般的风管当中对应的数字是80。B. 风管表面不得有 10% 以上的花白、新层粉化等镀锌层严重损坏的现象，这个是正确的，10%这个数字不得有 10% 以上的镀锌层损坏现象。C. 风管板材拼接十字焊缝应排列整齐。那对于这个镀锌钢板板材的拼接，不得采用十字形焊缝，不得有十字形焊缝，这个是十字形焊缝是禁止存在的，所以 C 这个选项不能选。D. 风管表面的凹凸不大于10毫米，表面凹凸不大于10毫米，这个是正确的。E. 大口径螺旋风管采用内胀芯管连接，这个也是正确的。所以这道题的正确答案应该是选 B、D、E， 这是镀锌钢板板材风管的制作要求。因为我们教材当中提到了风管制作有制作的一般规定，然后根据不同的材质有镀锌钢板风管的制作，有普通钢板风管、不锈钢板复合材料等等。所以风管的制作这一块同样也是考点比较细的。当然我也在强调，在基础班的时候也说过，这么多的风管材料当中，大家重点还是掌握镀锌钢板风管的制作，通过这道题去掌握这个镀锌钢板风管制作的一般的要求。好，下面的这一道题也是跟镀锌钢板风管制作有关系。镀锌钢板制作的高压风管系统不适合采用的咬口连接形式是什么？这是考核风管的镀锌钢板风管的咬口形式。那我们说过，风管的咬口形式有我们在基础班的时候说过，风管的咬口形式有单咬口、联合角、转角、暗扣式、立咬口等等。对于高压风管来讲，不适合采用的就是暗扣式咬口，这个考点我们是强调过的，所以这道题比较简单，答案是选 D 了。暗扣式咬口不适用于高压。好，下面这一题，600毫米的低压风管无法兰连接可以采用什么连接形式？那这个又是考核风管的无法兰连接形式。而对于直径小于700毫米的低压风管无法兰连接，可以采用沉插连接和抱箍连接两种连接方式，所以答案应该是选 A 和 D， 沉插连接、抱箍连接。那这里我们把圆形风管的无法兰连接形式，还有巨型风管的无法兰连接形式，注意去复习一下。对于圆形风管的无法兰连接形式，包括了沉插连接、抱箍连接。
沉插连接、爆箍连接适用于直径小于700毫米的微压、低压风管，而带加强芯的沉插、角钢加固沉插、芯管连接、沥金爆箍连接适用于微压、低压、中压风管，内障芯管连接适用于大口径螺旋风管。所以对于大口径螺旋风管要采用的连接形式是内障芯管连接，这又是一个单项选择题的点了。我们这道题是考核这个600毫米的微压低压风管，就是第一句话了，两种连接形式，沉插连接和爆箍连接，这个是适用于直径比较小的600毫米，就小于700毫米，那就600毫米就可以采用沉插连接、爆箍连接了。好，这是圆形风管的无法兰连接形式。而矩形风管的无法兰连接形式可以采用 S 型插条、直角形平插条，它是适用于微压、低压，其他形式的适用于微压、低压，其他形式适用于微压、低压和中压风管。而矩形风管的弯头可以采用直角弧线、内斜线，以采用内外同心圆弧。好，这是关于圆形风管的无法兰连接和矩形风管的无法兰连接形式。好，下面这一题，下列加固形式中可用于风管的内吃针加固，这道题又是考核风管的加固形式。风管加固形式对于管内加固教材中明确列举的有扁钢内支撑、螺杆内支撑和钢管内支撑，这些都是属于内支撑加固形式，所以答案应该是选 B、C、D。我们来看一下风管的加固形式。风管加固形式这个考点在教材的193页。193页靠上面括号6，就风管的加固形式有角钢加固、角钢加固、折角加固、立窑口加固、扁钢内支撑、镀锌螺杆内支撑和钢管内支撑。那么通过这6个加固形式，我们可以看出来，内部的支撑呢，主要是后边3个起到的内部就是角钢内支撑、扁钢内支撑、螺杆内支撑和钢管内支撑了，这些都是属于内部的加固形式了。好，下边这一题，矩形玻璃钢风管的边长大于多少，并且管段长度大于多少时，要采取加固措施。这又是矩形玻璃钢风管的加固，是考核数字的。对于矩形玻璃钢风管的边长如果大于900，并且管段长度大于1250毫米，要采取加固，所以答案是选 D。那长度都是强调1250毫米。我们刚才在前面说的圆形风管的金属风管的加固，金属风管的圆形风管呢是直径或者是边长大于800毫米，长度大于1250，而矩形风管也是800和1250。这里是矩形玻璃钢风管，玻璃钢风管跟刚才的金属风管主要是材质不一样，但是管段长度都是强调大于1250毫米，这个是通用的数字，要记准确了。好，下面这一题，成品风阀的制作要求包括什么？这个又是考核风阀的制作。A. 风阀的开度指示装置应该能够正确反映阀片的开度，这个是正确的。B. 手动风量调节阀的手柄应该以顺时针方向转动为关闭，这里强调逆时针方向转动为关闭，这就错了，应该是顺时针方向转动为关闭。C. 电动调节阀在最大工作压力下工作要正常，最大工作压力下工作正常，这个是正确的。D. 密闭阀门能够严密关闭，强度应该符合设计要求。密闭阀是强调严密关闭，是漏风量要符合设计要求。既然是密闭阀，密闭阀主要是强调它的泄漏量，泄漏量、漏风量要符合设计要求，而不是强调强度要符合设计要求了。最后一个，生产厂应提供调节风阀的严密性合格实验证书或实验报告。那对于这个生产厂它提供风阀的，不是严密性实验证书、实验报告，应该是强度实验证书和报告。所以这道题典型的是把密闭阀和调节风阀到底是严密性还是强度混一块了，所以这道题的正确答案只能够是选 A 和 C 了。要能够正确反映阀片的开度，还有在最大工作压力下要正常，而密闭阀是要提供严密性实验要符合对于密闭阀门来讲是漏风量符合设计要求，而不是强度符合设计要求，漏风量符合设计要求。而对于生产厂家来讲是要提供的是调节风阀的强度实验合格证书、实验报告。所以对于通风空调这一块来讲，到底是对强度的要求还是严密性实验的要求，我们要清楚了。
当然，通风空调中的风管呢，既要做强度实验，也要做严密性实验的。好，下面这一题，巨型消声弯管的平面边长大于多少要设导流片？这是要设导流片的情形。对于消声弯管平面边长应该是大于800毫米时，要设导流片，对应的数字是800毫米。好，下面这一题，柔性短管的制作要求包括什么？这是考核这个柔性短管的制作。A. 防排烟系统柔性短管必须是不燃材料，这个是正确的。这是防排烟系统，防排烟系统采用不燃材料。B. 巨型柔性短管与风管连接采用刨箍固定。那巨型风管和柔性短管的连接不得采用刨箍固定的，刨箍固定是禁止性规定的，不得采用刨箍固定，所以 B 错了。C. 柔性短管的长度宜为150到250毫米，这个是正确的。D. 柔性短管可以作为异径连接管，那不得作为异径连接管，所以这个 B、D 这两个选项都是明确的禁止性规定呢，是不得采用刨箍固定，不得作为异径连接管了。最后一个，柔性短管与法兰的组装宜采用压板铆接连接，这个是正确的，要采用压板铆接连接。所以这道题的正确答案是选 A、C、E 了，是考核柔性短管的制作要求 A、C、E。那我们在这里把柔性短管的制作的技术要求几点技术要求来通读一下，一共是教材中讲了5点技术要求。第一点是防排烟系统的柔性短管必须为不燃材料，那我们这个题的选项 A 就涉及到这个第一点了，所以 A 是正确的。第二点是应采用抗腐防潮、不透气及不易霉变的柔性材料，这个题当中不涉及，作为常识我们来读一下。第三点是柔性短管的长度宜为150到250毫米，接缝的缝粘接应牢固可靠，不应该有开裂，成型短管应平整无扭曲现象，所以 C 柔性短管的长度150到250 C 选项涉及，这个是正确的。第四点是柔性短管不应为异径连接管，不应为异径连接管，巨型柔性短管与风管的连接不得采用刨箍固定，所以这个第四点中有2个不得，就是我们这个题当中的 B、D 2个选项，主要是考核了这个括号4，不得采用刨箍固定，不得作为异径连接管了。第5点是柔性短管与法兰宜采用压板铆接连接，铆钉间距宜为60到80毫米，所以刚才 E 这个选项是正确的。那这道题就是考核柔性短管制作的这5个括号中的1、3、4、5，除了括号2没有考核，就是在这5个点中抽出来4个考了一个综合性的选择题。这也是我在基础班的时候、教材精讲班的时候一再给大家强调的，当教材中一个标题下面带若干个括号、若干个点的时候，就要防止出这种综合性的选择题，关于什么的说法，正确的或不正确的这样的题目。好，下面一道题，风管系统安装的规定包括什么？这个又是考核风管系统的安装。这道题也是一个高频考点的题目，对于关于风管的系统的安装是在早期我们机电实务的选择题当中多次出现过，并且在16年的考试当中又以问答题的实操题考核过。那我们来看一下风管系统安装这道题涉及到的点了。A. 当风管穿过需要封闭的防火防爆墙体或楼板时，必须设厚度不小于 1.6 毫米的钢制防护套管，这个是正确的，就风管穿墙的套管，穿墙套管的厚度不小于 1.6 毫米，这是正确的。B. 风管和防护套管之间采用不燃柔性材料封堵，这个也是正确的，封堵材料是不燃柔性材料。C. 电缆穿越风管时应做好防火措施，那电缆是不能够穿越风管的，因为风管内严禁其他管线穿越，所以 C 这个选项是错的，也就是我在教材精讲班的时候给大家说的，风管内只能够通风通空气，严禁电线电缆穿越风管了。D. 在易燃易爆环境的风管系统中必须设置可靠的防静电接地装置，防静电接地这个是正确的。最后一个，室外风管系统的拉锁与避雷网可靠连接，这就错了。固定室外的风管系统的拉锁严禁与避雷网连接，这个是严禁的。所以这道题当中，像 C 和 E 这2个选项都是禁止性规定，禁止电缆电线穿越风管，
禁止固定室外风管的拉锁直接与避雷网相连了。好，所以这道题的正确答案只能选 A、B、D 3个选项了。下面这一道题，有关风管支吊架安装的说法，正确的是又是考核风管支吊架的安装。这道题同样也是非常好的一道题，我在教材精讲班的时候同样也给大家说过，如果背景资料实操题当中画的有风管的支吊架，那我们就要看这个支吊架的位置，还有支吊架的设置，那这是一道选择题了。如果画图作为实操题，我们同样要会做了。A. 支吊架的设置不应该影响阀门自控机构的正常动作，这个是正确的，不应该影响这个阀门的动作。B. 在风口检查门处设防晃支架，那这就错了，因为风口检查门处不宜设置支吊架，也就是在风口检查门的地方不能够设支吊架了，所以说设防晃支架这肯定不对了，因为这些地方本来就是禁止设支吊架。所以支吊架离风口的距离不大于200毫米，这就错了。也支吊架离风口的距离应该是不小于200毫米。也就是我一再强调了，如果画的一个支吊架，这个支吊架距离风口的距离不到200毫米，这就错了，必须是要大于等于200毫米，是不小于200毫米，也就是要大于等于200毫米。D. 悬吊式水平主干风管的直线长度大于20米时，应该设防晃支架，这个是正确的。只要长度大于20米，要设防晃支架。最后，不锈钢与碳钢支架的接触处应采取绝缘隔绝措施，也是正确的，因为防止产生电偶腐蚀了。不锈钢跟碳钢是不能够直接接触的，所以这道题的正确答案是选 A、D、E。特别是这个题当中的 B 和 C 这2个选项要注意，防止实操题中以改错题出现，就是我们强调的支吊架一定要避开风口检查门，还有支吊架离风口的距离一定要大于等于200毫米。好，下边这一题，风管安装的要求包括什么？这个又是考核风管的安装。A. 风管接口的配置可以根据现场情况缩小其有效截面，这就错了。那风管接口不能够缩小其有效截面，这个不能够改变风管的有效截面，有效截面不能够减少了。B. 法兰的连接螺栓的螺母宜在同一侧，螺母在同一侧，这个是正确的。C. 风管法兰的垫片厚度不小于，这个数字要注意，对于法兰垫片的厚度应该是不小于3毫米，数字出错，所以 C 选项错了。D. 风管与混凝土风道的接口因渗气流方向插入，那渗气流方向插入这个是正确的。最后一个，外保温风管必须穿越封闭的墙体时，应该装设套管。外保温风管穿越墙体装套管，这个是正确的。所以这道题的正确答案是 B、D、E 3个选项了。我们来看一下有关风管的安装，风管安装的要符合的规定。风管安装要符合的规定，教材中195页中间靠下风管安装，下面讲了6个点。那我们这道题当中主要是涉及到这6个点中，像第一点我来读一下，这6个点中，第一点，风管安装的位置标高走向应符合设计要求，现场风管接口的配置应合理，不得缩小其有效截面。所以说风管的截面是不得缩小的，那我们 A 这个选项就错了，这个A 选项涉及到这个第一点了。第二点是法兰的连接螺栓要均匀拧紧，螺母宜在同一侧，螺母在同一侧就是我们这道题当中的 B 选项了，就是我们这个题的 B 选项了，所以第二点是涉及到这个 B 选项。第三点是风管接口的连接要严密牢固，风管法兰的垫片材料应符合系统功能要求，厚度不小于3毫米，垫片不应该突入管内，且不应该突出法兰外，垫片接口的交叉长度不小于30毫米。所以对于风管法兰垫片的厚度，垫片厚度强调是不小于3毫米，我们刚才这个选项当中的 C 选项 2.5 毫米就错了，数字错了，这是第3点涉及到的。第4点是风管与砖混凝土风道的连接接口因渗气流方向插入，并应该采取密封措施，风管穿出污面处应设防雨装置，不得渗漏。所以这个渗气流方向插入就是我们刚才选项中的 D 选项是正确的。第5点是外保温风管穿越封闭的墙体时应该装套管，这个也 E 选项是正确的。
所以我们这道题就是典型的考核风管安装这6个点中的前5个点，前5个点就 A、B、C、D、E 都涉及到了。好，这是有关风管安装要符合的规定。下边这一题，风管安装水平度符合要求的是哪一个？这个又是考核风管安装的水平度。A. 安装风管水平安装时，水平度允许偏差为3%，这就错了，因为安装风管它没有水平度偏差、垂直度偏差的要求，只有民装风管。民装风管水平安装时，水平度偏差不超过3%，不是安装风管呢，应该是民装风管。B. 民装风管水平安装时，水平总偏差的话，不管是水平还是垂直，只要是民装风管都是不超过20毫米，不是10，所以这道题是典型的考数字的。 B 也错了。 C. 民装风管垂直安装时，垂直度允许偏差为2%，那这道题就是选 C 了。垂直安装垂直度2%，水平安装水平度偏差3%。D. 民装风管垂直安装时，垂直总偏差不大于，同样应该是20。所以我刚才就讲了，对于民装风管来讲，不管是水平安装还是垂直安装，它的总偏差都是不大于20毫米。只不过民装风管的水平度总偏差，水平度允许偏差为3%，垂直度允许偏差又是2%，所以风管安装这一块3个数字3%、2%和20毫米，这就比较好记了。那这道题的正确答案就是选 C 了。我们来读一下教材中对于风管偏差，当然我刚才口头上也说了，就民装风管水平安装时，水平度允许偏差3%，总偏差不大于20。民装风管垂直安装时，垂直度允许偏差2%，总偏差不大于20。所以不管是水平还是垂直，总的偏差都是不大于20毫米。而安装风管安装的位置要准确，不应该有侵占其他管线安装位置的现象。也就是我们教材中对于安装风管并没有明确说水平度偏差和垂直度偏差了，因为安装风管呢是属于隐蔽工程，那就不用去管它的偏差了。好，下面这一题，巨型薄钢板法兰风管的连接形式不包括什么？那这个又是考核巨型风管的法兰连接。巨型薄钢板风管法兰的连接就没有沉插连接了，答案是选 B， 可以直接选了。我们看一下有关巨型薄钢板法兰的连接。巨型薄钢板法兰连接这个知识点在教材的195页最下边那一句话，巨型薄钢板法兰风管可以采用弹性插条、弹簧夹、U 型紧固螺栓连接。所以我们这道题选项中，弹性插条、弹簧夹、U 型紧固螺栓都是巨型薄钢板法兰风管的连接形式，就没有沉插连接了。好，下面这一题，风管系统安装中，边长大于或等于多少的防火阀需要设单独的支吊架？就什么情况下要设支吊架了？对于防火阀要设单独支吊架。那这个点呢，也是大家必须要掌握的，不仅仅是我们在通风空调中提到了，后边的消防中也有这个知识点，而且这个点也是一个实操题、问答题的一个改错题的出题点了。对于这个风管系统当中来讲，边长或者是直径大于等于应该是630毫米的防火阀要设单独的支吊架。好，那这个点要和我们刚才说的支吊架的设置，风管中支吊架的设置那个考点呢在一起，注意去看什么地方要设支吊架，什么地方又不能够设支吊架。刚才我们前面说了，像风口检查门处不宜设支吊架，而且支吊架离风口检查门的距离必须大于等于200毫米。而对于这个防火阀来讲，如果防火阀图中标注的是防火阀，而且防火阀的尺寸呢长边大于等于630，我们就要看这个防火阀有没有单独的设独立的支吊架。好，下面这一题，风阀安装要求不包括什么？这个又是考核风阀的安装要求。那风阀的安装要求，教材中是一个标题，下面又有7个括号，7个点。我们来看一下，这道题是涉及到其中的一些点了。A. 斜插板风阀安装时，阀板顺气流方向插入。注意这道题是不包括哈，那所以 A 是正确的，斜插板风阀安装的时候是顺气流方向插入。B. 斜插板风阀水平安装时，阀板向上开启也是正确的。
C. 除尘系统吸入管道的调节阀应安装在应该是垂直管道上，而不是水平管道上。管段上是垂直管段上，所以这个题不正确的就应该是选 C 了。除尘系统吸入管段是安装在垂直管道上。而这个题的最后一个选项，那排烟阀的钢索一埋套管的弯管不大于2个是正确的，所以不正确的这道题就是选 C 不正确，应该安装在垂直管段上。好，下面这一题，管内正压为600帕的风管阳度净实验压力是多少？这是考核风管的阳度净实验。风管实验压力是低压风管是 1.5 倍的工作压力，中压风管是 1.2 倍的工作压力，并且不低于750帕。高压是 1.2 倍的工作压力，就是考这个知识点了。那首先我们就要判断呢，管内正压为600帕的风管，这个是属于什么？低压、中压还是高压？我们说500到1500帕是中压，小于500帕是低压，所以这个是个中压风管。中压风管，我们说中压风管的严密性实验的实验压力是 1.2 倍，1.2 倍的工作压力 1.2 乘600是700帕。720帕，但是呢，中压风管的这个实验压力啊，又是不低于750帕，也就是在 1.2 乘600等于720帕。另外还要求不低于750帕，不低于750帕的话，那就应该取750帕。所以这道题的正确答案应该是选 C。这道题有一定的难度，就要求大家记住风管的实验压力如何确定。下面这一题。冷冻冷却水管道的法兰连接要求包括什么？这是考核这个空调水系统管道，空调水系统管道中的法兰的连接要求。法兰的管道的法兰面应该与管道的中心线垂直，这个是应该符合的要求 ，A 是正确的。B 法兰对接平行偏差不大于管道外径的，应该是5%。因为是平行度的偏差，平行度的偏差不是1.5%了，应该是1/1000了，所以 B 不对了。C 连接螺栓的长度应一致，这个是正确的。还有 D 螺母在同一侧也是正确的。最后一个，紧固后的螺母略高于螺栓，紧固后的螺母应该是与螺栓平齐，或者是略低于螺栓，而不是高于螺栓了，应该是略低于螺栓。所以这道题的正确答案只能够是选 A、C、D 3个选项了。那这个是空调水系统管道当中法兰的连接要求。那法兰连接要求当中，基本上像这个 A、C、D 这3个选项都是常识性的，法兰面和管道的中心线要垂直，连接的螺栓长度要一致，还有螺母在同一侧，这个是常识性的。而涉及到数据的话，数据的水平度偏差、垂直度偏差，我们一般讲水平度、垂直度偏差都是1000%多少，而不是100%多少。所以按照常识来判断的话，这个题 B 我们应该不要去选。而到底是螺母是高于螺栓还是低于螺栓，我们同样的，如果是对有一定的这个实践经验的，或者是对现场有一定的了解，我们应该知道了紧固以后的螺母应该是略低于螺栓的。好，这是对于冷冻冷却水管道的法兰的连接要求。下面这一题，空调水管与制冷机组的接口采用什么接口？那对于空调水管和制冷机组，制冷机组是属于动设备了，它们之间的接口连接应该采用柔性连接、柔性接管，所以答案应该是选 C 了，柔性接管。好，下面这一题。冷凝水管道安装技术要求不包括什么？注意，这个又是考核冷凝水管道安装的要求，哪一个不是冷凝水管道安装的技术要求？冷凝水排水管道的坡度宜大于等于8%，这个是正确的。冷凝水排水管的坡度我们也强调过是一个高频考点，大家要注意记住这个数字，坡度是要大于等于8%。当然这个坡度冷凝水管道的坡度曾经在我们1级级电考试当中也考过问答题了。B 排水管道的坡度要坡向出水口，这个也是正确的。C 冷凝水管应进行压力实验，冷凝水管是要做压力实验，这就要打问号了，因为空调中的冷凝水管是属于排水管道，排水管道不是承压管道了，
所以这个题不正确的就是选 C 了。因为空调中的冷凝水管道属于排水管道，排水管道就没必要做压力实验了，压力实验是沉压管道需要做压力实验，所以这道题的答案就是选 C。而最后一个选项，设备与排水管的连接采用软接，就是柔性连接，这个是正确的，所以不正确的就是选 C 了。好，下面这一题，空调设备制冷机组底座下减震器的安装位置应该与设备的重心相匹配，各个减震器的压缩量要均匀一致，偏差不大于多少？那这个就是直接考核数字的，各个减震器的减震器的压缩量啊，偏差应该是不大于2毫米了，所以答案是选 C， 偏差是2毫米，选数字了。下面这一题，冷却塔的安装要求包括什么？这个又是考核空调设备安装的技术要求，其中冷却塔的安装在我们1级15年考试的时候是以问答题考核过的。那我们一再强调，这个建筑机电中的知识点琐碎就在这儿。像通风空调这一块，前面的风管中有不同材料的风管，然后在这个后边的制作技术要求这一块来讲呢，有水系统管道的技术要求，有阀门，有强度实验，又有设备安装的技术要求等等。设备中又包括制冷机组、冷却塔、水泵，还有风机盘管，这就是属于考点非常多，很琐碎。就是我以前说过，在建筑机电这一块，基本上教材是规范的一些选编，大家一定要有耐心，把我们教材中的这些知识点呢，注意去通读，通过习题班和教材精讲班呢，来进一步强化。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冷却塔安装的要求这道题。A. 冷却塔与基座的连接必须用不锈钢螺栓，那必须采用不锈钢螺栓，这就要打一个问号了。也就是冷却塔和基座之间的连接螺栓到底是采用什么材质？那在大气环境下防腐既可以采用不锈钢，也可以采用镀锌螺栓了。所以说必须采用不锈钢螺栓，这就要打一个问号了。这个 A 不准确，可以是镀锌，也可以是不锈钢。B. 冷却塔的水平度、垂直度偏差允许偏差为1/1000，那对于这个偏差到底是不是1/1000，首先1/1000和1/1.5%的话肯定是1/1000，但是对于冷却塔来讲呢，水平度、垂直度允许偏差那个数字不是1/1.5了，而是2%，数字是2%偏差，所以这个 B 选项也不正确。C. 冷却塔的标高允许偏差，标高允许偏差应该是正负20毫米，不是20毫米了。所以这道题的正确答案只能选 D 和 E。D. 冷却塔进风侧距建筑物的距离要大于1米，还有 E. 冷却塔的水面高度偏差不大于30毫米。所以这道题实际上主要是以考核数字为准的，除了 A 选项以外 ，B、C、D、E 4个选项都涉及到数字。数字当中，水平度、垂直度允许偏差应该是2%，而冷却塔的标高允许偏差是正负20。冷却塔进风侧距建筑物的距离大于1米，水面高度偏差又是不大于30，全是考数字的。好，下面这一题，风机安装的要求又包括什么？这个还是考核设备。刚才那道题当中的设备是考核冷却塔，这个又是考核风机。A. 落地安装时应该按设计要求设减震装置，那这个是正确的，风机是动设备，要设减震装置。B. 落地安装应采取防止设备水平位移的措施，这个也是正确的，防位移的措施，防止的是防止水平位移。C. 悬挂安装时无需设置减震装置，这就错了。风机如果是悬挂安装，同样也要设减震装置，因为它是要运转的动设备了。D. 各减震器承受载荷的压缩量偏差小于2毫米，那减震器压缩偏差小于2毫米，刚才前面一道题一个单选题考核到了，所以这个 D 选项是正确的。最后，与风机相连的风管阀部件应当设独立的支吊架，这个也是正确的，强调独立支吊架。所以这道题的正确答案呢，应该是选 A、B、D、E。A、B、D、E 4个选项是正确的。另外特别要注意，跟风机相连的风管阀部件也要设单独的支吊架，独立支吊架。刚才我们前面讲了，防火阀的长边或直径大于等于630，也要设独立支吊架。好，下边这一题，保温钉与风管部件与设备表面的连接方式有哪些？这是考核风管的绝热、
风管节热当中的保温钉和风管部件设备的连接可以采用粘接，也可以采用焊接两种连接方式，所以答案应该是选 A 和 B 了，粘接、焊接。好，下面这一题，制冷剂管道安装完毕应进行什么？这个又是考核制冷剂管道的实验。制冷剂管道安装完毕以后要进行吹污、气密性和抽真空实验，这个我们直接选了，因为空调中的制冷剂管道属于真空管道了，真空管道要做气密性实验和抽真空实验，当然也要进行管道的吹污，所以答案是选 A、B、D 了。好，下面这一题，空调系统设备单击适应转的要求包括哪些？这个又是考核单击适应转了。A. 风机叶轮的旋转方向要正确，运转平稳，无异常振动，这个是正确的，这是对风机的适应转的要求。那风机也好，泵也好，都是强调运转平稳，无噪声，无异常振动了。B. 水泵电机运行功率符合设备技术文件的要求，这个也是正确的。C. 冷却导风机与冷却水循环系统适应转时间不小于，应该是不小于2小时。对于冷却导风机冷却水循环系统适应转的时间是不小于2小时。D. 制冷机组正常运转不少于8小时，这个是正确的。最后一个，风机盘管机组的应该是中档风量的实测值，中档风量实测值应符合设计要求，不是低档风量，是中档风量的实测值。所以这道题的正确答案应该是选 A、B、D 三个选项是正确的。好，下面这一题，下列通风空调系统联合适应转及调试中的偏差数据符合规定的是，这是考核通风空调联合适应转当中的数据。那通风空调的联合适应转当中有风量的偏差，有水量的偏差，我们强调过这个数据大家要记准确，大家通过这道题来进一步复习一下。A. 系统总风量调试结果与设计风量的允许偏差不大于，那么对于总风量的调试结果与设计风量的偏差应该是不大于负 5% 到正 10%， 所以 A 这个选项不正确了，是负 5% 到正 10%。 B. 各风口及吸风罩的风量与设计风量的允许偏差不大于 15%， 那对于各个风口的风量偏差不大于 15%， 这个是正确的。C. 空调系统冷热水的总流量与设计流量的偏差不大于，既然是总流量，水的总流量应该是不大于 10%，所以 C 选项错了。D. 变风量系统的空气处理机组的水流量允许偏差为 10%， 这个是正确的。最后，制冷机组及冷却塔的水流量与设计流量的允许偏差不大于 10%， 也是正确的。那所以这道题的正确答案应该是选 B、D、E。我们强调过，通风空调中这里的偏差，总风量的偏差是负 5% 到正 10%， 各风口的偏差是不大于 15%， 而水流量偏差除了低流量系统的水流量偏差不大于 15%， 其他的水流量偏差都是不大于 10%， 这个我在基础班的时候总结说过，所以这道题答案应该是选 B、D、E， 相对来讲比较简单了。好，下面这一题，下列通风空调工程节热材料指标中要进行复试的是什么？这是对通风空调的节能验收。节能验收对于节热材料要复试的是密度、导热系数、吸水率，所以答案应该是选 C、D、E 了。而这个点要和我们前面的绝热当中提到的防腐节热工业机电的节热工程施工技术当中进场的节热材料要复试哪些指标，注意去对比了，也是强调密度、吸水率和导热系数。好，下面这一题，通风空调节能性能的检测项目不包括什么？那这个是考核节能性能的检测项目，节能性能检测项目教材中并没有明确说要检测哪些，但是通过那个检测的偏差可以看出来要检测的是温度，室内的温度，室内温度比方说冬季不低于设计计算温度多少，夏季不高于设计计算温度多少，那这个是温度指标了。还有水流量呢、水量呢、风量都是要检测的指标，但是不包括湿度，没有湿度检测指标，所以这个题答案应该是选 B 了。好，下面这一题，净化空调系统风管制作要求包括什么？从这道题开始又是考核洁净空调系统了。洁净空调的净化空调系统风管制作，我们看一下。A. 宜采用镀锌层厚度不小于100克每平方米的镀锌钢板，那 A 这个是正确的。对于净化空调系统的镀锌层厚度强调的是100，而一般的通风空调的
采用镀锌钢板的话，那是对应的是80。B. 净化空调风管内不得设置加固框或加固筋，这个也是正确的，不得有加固框、加固筋。C. 风管法兰的螺栓及螺钉孔的间距不大于80毫米。那对于这个螺栓、螺钉孔的间距啊，应该是分低压风管，应该是分中压风管和高压风管的。洁净度等级 N1 到 N5 的不大于80，还有 N6 到 N9 的不大于多少？所以说不大于80，这里没有大前提，这个 C 选项不能选了，应该分洁净度等级不同，要求也不一样。D. 巨型风管使用 S 型插条或直角型插条连接。那对于巨型净化空调系统来讲，是不得使用 S 型插条和直角型插条了，这是禁止性规定，所以这个也不能选。最后 N6 风管不得采用按扣式咬口连接，那不得采用按扣式咬口连接针对的是高压风管，高压不得采用按扣式咬口，但 N6 级的风管应该是属于中压，因为洁净度等级 N1 到 N5 的是高压， N6 到 N9 的是中压，所以最后这个选项也不能选。那这道题的正确答案只能选 A 和 B。 我们来看一下这道题，同样是有较强的综合性的，因为对于净化空调风管的制作，教材当中风管制作的要求，这一个标题下面带有若干个点呢。那其中这道题我们涉及到的，我来读一下，主要是涉及到了净化空调风管制作要求当中，像第2点吧。第2点下面这里提到的就是当空气的洁净度等级为 N1 到 N5 的风管法兰的螺栓及铆钉孔的间距不大于80，洁净度等级 N6 到 N9 的不大于120，不得采用抽芯铆钉。所以我们刚才选项中的 C 选项说这个螺栓及铆钉孔的间距不大于80，这个应该有大前提了，应该是 N1 到 N6 的 N1 到 N5 的不大于180， N6 到 N9 的又是不大于120，所以仅仅是说不大于80，这个选项是不能选的，它是针对于 N1 到 N5 的不大于80。还有下面再比方说下面这个第4点呢，第3点，第3点是巨型风管不得采用 S 型插条或直角型插条连接，边长大于100毫米的净化空调系统风管无相应的加固措施，不得采用薄钢板法兰弹簧夹连接。洁净度等级 N1 到 N5 的净化空调系统风管不得采用按扣式咬口连接，因为 N1 到 N5 就是高压，高压不得采用按扣式咬口连接了。好，这是对于净化空调系统的风管制作，这道题同样也是比较好的一道题，考的比较细的。好，下面这一题，洁净层流灶安装要求不包括什么？又是考核层流灶的安装，是哪一个不是层流灶安装的要求？ A. 应采取防止晃动的固定措施，这个是正确的。B. 可利用生产设备或壁板作为支撑，那这就不正确了，因为洁净层流灶是不得利用生产设备或壁板作为支撑，是禁止性规定。而水平度偏差为1/1000，安装后不少于1小时的连续适应转都是符合要求的，所以这道题是选 B。 好，下面这一题，单向流洁净室系统的室内洁面平均风速的允许偏差是多少？这就是考核数字了，这是考核净化空调系统的调试。净化空调系统调试当中，对于单向流洁净室的室内的平均风速允许偏差应该是0到正10%，答案是选 A， 我们直接选了。我们来看一下，对于净化空调系统的调试，是单向流洁净室系统的总风量允许偏差是0到正10%，室内各风口的风量允许偏差就是0到正15%，而单向洁净流室内的室内平均风速允许偏差是0到正10%，洁面风速不均匀度不大于 0.25， 相邻不同级别的洁净室之间和洁净室与非洁净室之间的净压差又是不小于5帕，洁净室与室外的净压差又是不小于10帕，这是净化空调系统调试当中规定的一些数据。这些数字我们这道题只考核了其中的第1点，那么通过这个题啊，又去把其他的第2点、第3点注意去读一下，指净化空调系统调试当中的这个误差要求、偏差的要求。好，最后一道题，净化空调系统调试考核指标不包括什么？这个又是考核净化空调系统的调试的考核指标，同样的跟我们刚才说的通风空调的节能验收的考核指标一样，
教材中没有明确说考核指标，但是我们通过这些指标的偏差可以看出来，对于净化空调系统来讲，它可以考核风量、风速还有静压差，但是不考核噪声，所以答案应该是选 C 了。因为我们教材中的这些数据的偏差呀，数据偏差可以看出来，比方说我们可以看出来教材中的这个205页的这个系统调试，刚才前3个点我们上面那道题读了，通过前3点可以看出来，它考核的是风量、还有风速以及静压差。就风量、风速、静压差，就是上面那道题当中涉及到的参数啊，都数字已经出现了，都是它考核的指标，但是没有考核噪声。好，这是净化空调系统的调试。当然，我在教材精讲班的时候也说过，通风空调的整个这一节内容当中，相对来讲呢，洁净空调系统的施工技术、净化空调系统施工技术要求不是太重要，因为通风空调的前2节考点更多一些，而且这么多年我们1级机电实务的题目当中，在净化空调系统当中出题还是概率比较小的，所以大家重点还是掌握前面的2小节的内容。而通风空调属于教材中难度比较大的、考点比较细的，今年大家尤其要注意防止出实操题。好，这一次的习题班的内容我们就讲到这里，下一次网络课当中我们再见，谢谢大家。